举手。好，这首歌叫做《干爆那些情侣》。来，注意听哈，我们宋德。下落地啊空空，无厝嘛无车，实在世界无偌好看，南烂搁变烂，头壳空空，一天搁过一天。看朋友出门拢有错看，干顶白拢一个人，天在遐离宽。敢无人欣赏我？会晓音乐，会晓写歌，我的真命天女伫倒咧等我。耶！不，还没。喜欢刚那个海豚音。哎，你刚那个海豚是不是死掉了？真的，小海豚都这样叫哎。OK， 现场有那个什么处女座的朋友吗？哦，哎，这个故事送给你了，处女座的。God damn it， 处女座的要。山羊处女座是谁？那你们有听过处男座吗？他后来改名字，他叫射手座。我是一个落魄仔，规工看人咧目屎光，只看这情形实在主人伫过大夜头对天讲，是要安怎？我是一个落魄仔，规工看人咧目屎光，只看这情形实在主人伫过大夜头对天讲，我嘛就要有钱啊！心去拍，是互拍死拍甲惊。你眼真的很好，我配不上你，安尼哪有较绝？受伤也无差，搁有音乐通陪我。歹着你打莫哭泣啊，唱出我心声。世界遐尼大，敢无人来爱我？会晓煮食，味道还不差，我拢拜托一个红线爱我。尴尬了吗？找你们2次了。冷场网友啊！海豚音，不错。哦，呀！好，有听过湖中女神的故事吗？哎，你这个要好好就是讲会拿起来那个金斧头跟银斧头，有没有？他有一天啊，小美啊，她兴致来，就带着她的那个按摩棒去那个湖边，就不小心把按摩棒掉进去，湖里的水就满出来了。我是一个落魄仔，规工看人咧目屎光，去看伊的情形实在主人过大夜头对天讲，是要安怎？我是一个落魄仔，规工看人咧目屎光，去看伊的情形实在主人过大夜头对天讲，我嘛想要有钱啊，其他所有好。
哎，还喜欢吗？你知道我们准备这些笑话，真的是已经完完全全的每一本就是每一本。海豚音，哎，海豚音，好了好了好了，说得好，耶！我整路都叫